拿夹子往前，夹到。快点！往那里坐。哎，你把这坐动了。你对着我坐着了，你对着我坐着了，你别你啊，我坐着，你对着我坐着了。哎，你把这不干来了吗？一想脚吧，一想走就死成了。然后你可不出不来，我们走，哎，你像泥鳅一样的，什么玩意儿这种的？这个料的密度不好，因为没有网，有网的话就没事。那你知道就行了。知道的。然后它那个密度好一点，你就网多放2层就可以了。料差一点的话，你就反正我知道出来的栗子肯定是黑的了。啊对，因为洗都没洗，都是土。这边自己就出来了。把它燃上。没断的落个来。那个帽把那帽上，把那帽戴上，我那手推着呢现在。有点偏好。那个帽。真的了，先这么着。那戴上，我拿手推着在这。你没这还背实了，你能推个去？